大家好，我是修空调的胡师傅。今天又收获了一台空调，用了大概4、5年以上，一次小修都没有修过哦。这是一台什么空调呢？大家拉进来看一下，就这个标，新科，拆开来带大家看一看，研究研究啊。这是一台新科挂壁式空调，看一下它的参数 ，KFR35的，就是正1.5的。内机是11公斤22斤，现在外机一般是没这么重啊。这个，因为他这个购爱给我了啊，为什么呢？他这个房主他舍不得卖，为什么呢？他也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他因为是装潢，哎，太旧了，你看，他买新的，它的制冷效果特别好。我看一下它的压缩机是什么牌子啊？它这个螺丝全部生锈了，看，连螺丝眼都没有，只能用那个钻子跟锤子啊，把它起下来。怪这个外电机转速轴承也相当好呢，这个微风一吹，就像通了电一样，啊，这个起这个螺丝其实也很简单啊，就这个扁钻子对到这里，然后用这个锤子上面一锤，多锤几下，这螺丝就掉下来了。哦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啊！毕竟是16年以上了，那所有的螺丝都又下不下来了，因为它从来没有修过，也没有人把它下螺丝啊，只能用那个钻子跟锤子，看看什么可以利用的。哎，夏天来了，拆点零配件用一用。马上拆这个内机啊，看内机有没有换过什么感温烫头之类的，估计好像也没有。那这个密封胶条还在这里，原封不动的啊，看一下啊，内机外盖已经打开，就2个螺丝啊。为什么就2个螺丝？奇怪，这款设计我也挺喜欢的。那1个、2个，然后上面一个卡子，这边一个卡子，这边一个卡子。这样轻轻一拽就下来了，那见证奇迹啊！开始啊，脏的不行了。呀，毕竟是16年以上了，你看一次没蹬过，连这个管温烫头、感温烫头都没蹬过，你看，可见咱的空调一点也比日本货不会差到哪里去，知道吧？咱的空调也好的一批啊，好的不得了，好的1米。南京人家的好的1米啊，除了那个底胶有点生锈，底角啊，外机底角底壳有点烂掉之外，其他一切 OK 啊。好，再看一下外机，这个外机也没蹬过。那这个是原装的压缩机电容，风扇电容，那风扇，还有一个电机，上面全是灰，要抹布擦一下才能看到它这个参数。马上再看一下它这个4通阀，这4通阀是哪里产的？全是英文嘛？看是哪里的压缩机啊？最关键的打过来看看瞧。哎呦哎呦呦！松下万宝广州压缩机有限公司哦，松下的。新科用的松下的压缩机。我难怪这个压缩机，等会胡适要把它下来，用在别的地方去哦。下来啊，一点噪音都没有，是吧？没噪音，非常静音啊！松下压缩机是非常做的也是相当好的，电容啊，电容也很好，平的，这里面平的，那来劲，不换了，我马上这个就变废为宝，把它拆下来。那压缩机能用，然后这个外电机能用啊。马上夏天到了，哎，备点干货，准备迎接2021夏天啊！外机散热片采用的是双排的啊，双排的那个啊，它外机净重是84斤啊。不是拉不动，我把小 K 一个手就拉上来了，这边拉不动啊。拉得动？哦，拉不动，有点拉不动。这刚才拆的时候叫你拉的，哎呀，你看没劲。它个储液罐也是比较大的啊，就是外机这个底壳烂掉之外，其他都非常好。胡师傅
曾经非常热爱。胡师傅非常钟爱新科啊。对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胡师傅的，别忘记点个关注哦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